台语听有无？逐工报新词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信老师，欢迎大家收看今仔日的台语听有无？咱定听华语的念谣啦，讲是大拇哥、二拇弟、三中娘、四小弟啊。总是这5支镜头的台语，观众朋友敢知影安怎念呢？另外华语讲是手心、手背都是肉，但这手心、手背台语佫是啥款？今仔日的台语听有无？咱特别来和观众朋友做伙来探讨一下和手有关系的台语词。先来讲镜头啊，咱人上粗上有力的镜头啊，就是大富翁咯。大富翁的称呼啦，各地拢无同啊。有的所在甲叫做大头帽，啊有的所在叫做镜头帽、镜头公啦。若是要讹了人，咱拢会讲啊，一支的啦。其实啊，就人类的演化的过程来讲啊，大富翁和其他4支镜头啊对生这件代志是真重要的哦。因为啊，咱人类的大富翁和其他的4支镜头啊对生，所以咱能做出真有路的动作，操作真精密的工具啊。这是其他的动物啦，拢无的哦。有真侪动物，像高山啊啦、乌猩猩啦，虽然也有5支镜头啊，总是因无一种有法度用大富翁和其他的镜头合作，像鸭啊安尼啊，甲细项物啊，甲夹起来安尼啦。像这种对生的大富翁，伫演化的过程啊，确实互咱人类啊真大的优势。唔知观众朋友敢有发现呐？5支镜头的名内面啊，起来啊，就是第1支、第3支、第5支，咱较知影名安怎叫的。啊，那第2支、第4支像的啦，迄名就较少人知咯。这是真奇怪的代志。明明啊，第2支镜头啊，嘛真接用着啊，他会叫袂出伊的名咧。当这支第2支镜头啊，有人直接就讲是字仔啦，也有人讲是机仔啦，讲啊，这是用来甲人机嘟嘟的迄仔啦。啊那甲机仔啊，机向天顶的动作啦，这是真侪西洋的图画内面有的人啊，定会做的动作哦。大家注意看就有，就连美国前任的总统 Trump 啦，啊定安尼比呢。再来是中指啊，中指是咱人的镜头啊内面啊上长的，因为上长上眼目啊，所以咱定摕来甲机指配合啊，做伙比一寡手势，像机指啊交转来中指后面来祈求好运呐。中指甲机指分开比耶等等啊，当然啦，嘛会当单独用中指表示骂人啦。啊，第4支镜头啊，叫做卖仔啊，有人叫伊是买利仔啦。虽然啊，听名就知影，古早人感觉伊无啥路用啊，总是英语甲这仔叫做 ring finger 哦。翁仔某结婚的时啊，迄手指就是爱挂伫这支手指顶面啦。最后1支镜头啊，台语叫做买镜仔啦，也有人叫伊煞买仔啊。买镜仔虽然伫上路买啦，不过伊的灵活度真悬啦，所以除了摕来乌耳孔以外，啊定接摕来和其他的镜头啊做伙比手势哦，像讲啊，甲大富翁做伙比6，也是爱甲我敲电话哦，和机仔做伙啊表示欢喜啦，哦，这啊会当讲啊，买镜仔是真有功能的1支镜头啊。当然，镜头啊下面这块圆圆啊，内面叫做手部，手部会反映人的心情和身体的状况哦。有时手部啊大个温暖，有时啊会淡淡凉凉啊。啊那外面这面啊，就叫做手盘啊。各位观众朋友，手的部位明明就是日常生活定用到的，他会感觉有寡词真青分咧。这就是咱的台语啊流失真明显的证据哦。所以啊，咱就定讲，甲咱的台语讲到转来啦。今仔日咱的台语听有无就讲到这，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的时间交等好主播。